看来是给仙人烧纸的。他们为什么跑这么远来烧纸呢？这烧纸和钱琏又有啥关系？我也弄不明白呀。他们为什么跑这么远来烧纸呢？这世上不明白的事多着呢。 这地方怎么这么眼熟啊？我想起来了，前些日子我和戴飞宇的部队追赶一伙盗墓贼，就是在这儿，一个盗墓贼用手榴弹把自己给炸死了。他们是盗墓贼，走，追！ 说水爱病了，啊！好像那天从咱们家走以后，他就卧床不起了，怕是被吓的吧。夫人，他救过我的命，我……嗯，你去看看，他病得怎么样了？咱们给他请西安最好的大夫。好，我这就去。哎，石文忠，带点银子去。我先看看病大小。 水小姐，你哪儿不舒服啊？水小姐，她不会走路了。什么？不会走路了？是啊，她吃饭吐，喝水也吐。到底什么病啊？ 先生，水小姐得了什么病啊？先生，水小姐到底要不要紧呢？你就是打戴飞宇黑枪的人吧？
戴飞宇是我打的，怎么了？哎，你把水小姐吓坏了。天心，你敢肯定手榴弹炸死的就是寇世雄？要不是寇世雄的话，寇展正、寇世杰，还有白管家，也不会在那个地方磕头烧纸啊。 寇家可不是随便给人下跪的人，我想马上报警察局。可是咱们没有任何证据啊！钱玲发生命案，这还不够吗？可仅凭这个，就能说明寇家就是盗墓贼吗？可他们烧纸磕头的地方，正是盗墓贼死的地方啊！ 有道理，天星。过去你一直怀疑寇家就是盗墓贼，现在是越来越清楚了。明天你就要去警察局吗？我想把我掌握的一切都告诉警察，让警察局好好的查查寇家。 秦馆长好。王局长，为保钱玲平安，你应该把寇家的人抓起来。 怀疑寇家是盗墓贼，盗墓贼在炸死自己的地方烧纸，证据不足啊！王局长，虽说证据不足，但钱玲出现了命案，你们不能不去吧？你们应该侦查、传讯他们吧？秦先生，你的心情我能够理解，但是警察局。 重的是证据，只要你有有力的证据，我就可以立即抓人。你，金先生，还是那句话，证据。石文忠。哎，夫人。石文忠，水小姐病得咋样了？反正那个郎中说。 吃了他的药，今天就可以起床了，还可以跳舞了。你买这块料子多少钱呀？你救我一命，值多少钱？你真的好了。好了，你呢？我这没事儿，抹了点药，过几天就好，不碍事儿。想看我跳舞吗？ 怎么样，我跳的好看吗？好看，不过我看不明白。好看就行，不要明白。好看，真的很好看。
石小姐，我不会给女人买东西，所以。你以前没给女人买过东西吗？没有。那怎么那么会买啊？这么好看。你喜欢就好。我也应该送你一样东西吧？啊，不不，哪有女人给男人买东西的？礼尚往来嘛。那也不行，我一个大男人怎么能要女人东西呢？不行不行。那你为啥要送我东西啊？石小姐，那天要不是你，戴飞宇就一枪把我崩了。谢谢你。可你别忘了，当时你也没有对我开枪呀。你和秦家没有仇没有冤的，我为什么要对你开枪啊？那要是我跟秦家有冤有仇呢？那怎么可能啊？秦家是保龄的，你是跳舞的，怎么会有冤有仇呢？除非你在千灵上开个武馆，那秦馆长就跟你有冤有仇了。石小姐，我还有点事儿，我就先走了，再见。如莲馆的大门随时为你开着。哎，等等，你这是？送你的。是板带。嗯。你怎么知道我喜欢这个？习武出身吗？那你怎么知道我一定会回来感谢你？像你这种人，一定会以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的。想不到你会这样看人。那你想我咋看人呢？我想老板娘都是只认银子不认人。不过，你不一样。喜欢吗？司令，秦良玉他该做的您都做了，您不能等着他主动来和您结婚啊！妈的，给脸不要脸是吧？你马上去他们家。跟他说结婚的日子。好，我找人算算黄道吉日。狗屁黄道吉日，后天，就后天。是。振振，你说话呀！明天戴飞宇就来娶我了，振振。杨玉，我不能，我真的不能。啥？你不能？难道你要眼睁睁的看着戴飞宇把我抬走吗？你还是不是个男人啊？梁玉，也许这就是命吧。你认命了吗？我不是认命，可我打不过命啊。你的勇气，你的力量都去哪儿了？你变了吗？梁玉，我死都跟你说不清。我不听，我不听。
大夫，你把我接走，你不能不理我。弟妹，就不知道秦良玉进战争的房子有多长时间了。已经有好一会儿了。不知道战争能不能盯得住啊？这女人和钱玲之间，我想她会选择钱玲。哎呀，也该给战争找个女人了。哎，嫂子，我是这么想的，你说要找这个女人吧，最起码得比秦良玉漂亮，啊，不然战争她看不上啊。这女人啊，那满大街都是，但是漂亮的少啊。你们觉得水爱爱咋样？你们什么意思？觉得不合适啊？啊，不，水爱对寇家那是忠心耿耿，你就是要他的命，他也不带眨眼的。不知道战争他愿意不愿意？战争。你娶我，我嫁给你，我们现在就结婚。我做不到，我真的做不到。你再说一遍。杨玉，你走吧，你走吧。振振，我不相信你让我走。你走吧。戴司令，后天结婚太仓促了吧？我们家啥准备都没有啊。秦馆长，我们司令可都准备好了。这戴司令，既然我已经答应把良玉嫁给你，覆水难收，但男婚女嫁之事还得谨慎。虽说戴司令已经准备齐全了，可我作为父亲，总得给女儿办些嫁妆吧。另外，要告知亲戚朋友，否则西安人会笑话我的。希望戴司令能理解。你的意思是，婚期得推迟几日？哎，正是。行，我就静候佳音了。秦馆长，我等着。当兵的，告诉你们戴司令，从今天起，我当舞女了。
秦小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啊，水小姐，你们继续，我能和你们一起跳吗？跟我们一起跳？啊，秦小姐，我们这可不是跳的三步四步。哦，我小时候学过跳舞。那好吧，你试试。那好，咱再来一遍刚才那遍动作，预备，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三、二。啥？梁玉去如莲馆跳舞？我也是刚听说。到底要干什么？我们秦家的脸都叫他给丢尽了，丢尽了！秦馆长，我听说如莲馆只是一个跳舞的地方。你知道个啥？什么跳舞的地方？如莲馆不干净。秦小姐，你住在我这儿不走了？水小姐，你收下我这个徒弟吧。刚才我的舞姿你也看过了，应该说算还可以吧。秦小姐，收下你呢不是不可以，而且你的舞跳的确实不错，可这并不是你来的地方呀。那这么多的姑娘不都在跳舞吗？秦小姐，将天比地哦。人是平等的，没有高低贵贱之分。话是这么说，可是有的人呢霸占着三宫六院，有的人却一辈子娶不着媳妇儿呢。这个问题不是你我能够解决的。解决不了的事情我从来不谈。秦小姐，我只是想告诉你，如莲馆并不仅仅是跳舞。你说这女人跳舞为了啥？有钱的人呢可以说是为了陶冶情操，可以说是情感的发泄，也可以说是为了形体的美丽，也可以说是乐在其中吧。而我跳舞就是为了银子。跟你说实话，那些看我跳舞的人都是达官贵人，都是有银子的人，而我只跳舞不卖身。可是那些姑娘们呢，她们大部分都是挂羊头卖狗肉，表面上是陪同客人跳舞。这男人嘛，好色花心总是他们的本性，别说他们在跳舞时候的那些小举动了，那有的舞女一夜下来，这身上青一块紫一块的。只要是客人看上的舞女，天经地义是陪同客人过夜的，这些道理是众所周知的。水小姐，那我和你一样只做个舞者难道说不行吗？秦小姐，你的舞姿还达不到让男人欣赏的地步。不管咋说，我不走了。那秦小姐的意思是，在这儿做伴舞女郎，陪跳，陪睡。你这儿的舞台那么大呢，你过来看看。秦小姐，秦小姐，现在总该明白了吧？我们伺候有钱的主，通常都是在舞台上跳舞。你说奇怪不奇怪？这人呢，有了钱就爱装的特有文化。到了晚上，我们是在台下面跳，这也算是给没文化的人准备的吧。水小姐，我只跳舞，相信我，我会是一个出色的舞者。
你去把他给我叫出来。小姐要是耍性子不出来怎么办？你就告诉他，他要是不出来，我就撞死在这儿。黔驴技穷了，秦良玉他是想告诉我，他要当婊子。好啊，让他闹，我现在派人把如莲馆给封了，不准接客。以秦良玉的身份，他能接客吗？可他丢的是您的人啊。那怎么了？今天晚上老子也去跳舞。司令，在下斗胆地说一句，为了秦良玉，您吃了多少的苦啊？他还是不同意，最后闹着当舞女，这分明是让您难堪呀！不用说了，越这样，老子就越喜欢。啥？他宁死也不出来？是。你没告诉他，他要是不出来，我就死在这儿吗？说了，都说了。还用我碰死？他这是要把我气死啊！要不，您亲自劝劝他。这种地方，我能进去吗？那您说，现在怎么办呢？从今以后，我就没这个女儿。你留下，保护他。正门，正门，你去舞美馆。妈，是我把梁玉逼成这种地步的。你去了，他就不跳舞了吗？可我不愿意看到别的男人搂着他跳舞。哎呀，他结婚还不是和别的男人在一起？不单在一起，还得养儿育女。不，那只是结婚。我说正儿啊，管他的人多的是，他父母，还有那个戴飞宇。妈，我为了寇家，该做的都做了，在这个时候，我一定要劝他回家。正儿，小姐，咱们回去吧。秦馆长说了，不许你和任何人跳舞。小姐，请。滚。这位先生，说话如此不文明，滚！司令，寇占正，我把他轰走。没有我的命令，不能胡来啊！是。
梁月，你不要拿自己的名誉跟我赌气好吗？我没有和你赌气。梁月，我求你离开这儿吧。你凭什么让我离开这儿？你留洋的时候不也经常跳舞吗？国情不同，这里没有绅士。你绅士？戴飞鱼就坐在我们后面。司令，我给他轰走。君子坦荡荡，小人常戚戚。手下败将，叫他常戚戚去吧。是。小姐，是否能请您跳个舞？当然，这是我的职业。梁月，振振，你娶我，你要是娶了我，我马上离开这儿。跳一个吧，舞女也要有舞女的职业道德。先生，请。早知道你这么喜欢跳舞，以后我会常带你到这儿来跳舞。啊，跳，跳！梁玉，我们家是贼，盗墓贼。
还不来接我呢？梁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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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跟我回家，嫁给戴飞宇和当舞女，那是五十步笑百步。你真的不愿意跟我回家？我的心已经死了。你们就当没我这个女儿吧。那好，史文忠，把行李打开，就铺在这儿。妈，你这是干啥？有其女，必有其母。啥意思？女儿的脸都不要了。妈这张脸也不要了。妈，我是为了不想嫁人才这样的。可以不嫁人，但是不能丢人。我要丢也是丢自己的人呢。你好像不是我的女儿，丢你自己的人。你既然不要脸了，当了舞女，那咱们母女俩就让西安人吐在秦家人的脸上吧。女儿进了妓院，妈也不走了。妈的这张老脸，也不要了。梁玉，树活皮，人活脸。那人要是不要脸了，神鬼都没奈何。常武兄，水爱爱就拜托给你了。哎呀，弟妹，这水爱爱本来就是咱寇家的人，我只不过传个话罢了。我最担心的是，不知道战正愿意不愿意。我不信战正不听我的话。秦良玉就这么回家了？是啊，当时就跟他妈一起走了。这个女人不简单，真是不简单。你跟战正的关系怎么样了？寇家对我恩重如山，既然寇家要这么做，我别无选择。水小姐，我听你刚才说话这口气，对战正好像有点不太满意。白管家，水爱爱佩服你的眼力哦。照这么说，水小姐另有所爱。说实话，在那种地方我见的男人多了，可是没有一个让我心动的。那不在如莲馆见到的男人呢？不在如莲馆见的男人，我见的极少。听话听音儿，锣鼓听声，看来也有让你动心的男人。白管家，虽然说我不相信男人，可是在我的心目中应该有属于自己的男人吧。那你能告诉我他是谁吗？
为啥？因为寇家的规矩我懂，我一旦告诉你，不等我回去，说不定那个男人的胸口上早都已经插了三刀了。痛快，聪明女人。白管家，我还是个姑娘呢。对对对，水小姐还不是个女人呢。正儿，你相信妈，水爱肯定是个姑娘。妈，我不都跟你说过了吗？我不结婚，不结婚。你让水爱死啊，她眼皮都不会眨一下的。我凭什么让她死啊？哎呀，妈只是打个比方。正儿啊，你现在需要个媳妇儿。你知道吗？女人和女人可不一样。早包谷和晚包谷都是一个味道。妈，您这比喻打得也太不恰当了吧。正儿，寇家需要子孙。你父亲虽说没有道成乾陵，可还有你呢。万一在你的手上没有道成乾陵，寇家不能后继无人呢。就守着你。